节能减碳是当今重要课题，在各界代表的见证下，旺旺集团也正式启动太阳能装置工程计划，上海金山力旺工厂迈开第一步。根据技术的评估，力旺工厂本期项目总装机量为1.3兆瓦，装机之后每年的发电量为134万度，我们因此向上海的蓝天少排放了1200吨的二氧化碳。不光以上海为首站，未来将在大陆35个城市、100多个工厂安装屋顶分布式太阳能发电站，总装机量超过100兆瓦，每年将减少9.9万吨的二氧化碳排放量，并且与第三方平台光伏一家合作，以互联网加的模式管理太阳能在厂房的运用。我们把那个专业的事情让专业的单位，就是第三方的光伏一家来负责。那资金方面，那个招商银行它是整并相关的游资资源来支持这样的一个项目。那我们实际使用的就会比较有信心。大陆“十三五”规划将绿能产业纳入重要的发展项目之一，越来越多的企业开始以太阳能电板发电。云南、河北也有农户以太阳能电池板打造温室、种香菇等作物，省成本又节约能源。记者林信宪、严佩瑜上海采访报道。